Radio Jungle. Audio Jungle. 原标题：关晓彤造型太奇葩，导致凤求凰没人看，评分直逼 3.1， 口碑全臭了。来源：说娱乐作者陈小小排版表弟关晓彤近几年发展的非常迅速，刚满20岁的他早就把同龄的花旦甩在了身后。本以为手握各种资源的他可以成为一代备受好评的新星，谁知如今的关晓彤黑料频出，让很多网友都反感不已。就拿最近播出的《凤求凰》，身为女主角的关晓彤曝光了奇葩造型，让很多网友都笑疯了。这是头上顶了一个缝纫机吗？虽然一部剧的成功和造型没有必然关系，但关晓彤的出现明显的打破了传统。该剧播出的时候，网友只看了开头就知道凤求凰要完。经过关晓彤造型这么一闹，很多人都对这部刚播出的《凤求凰》充满了好奇。如果质量不错，关晓彤即使被吐槽的也赚大了。可惜现实终究是残酷的，《凤求凰》豆瓣评分 3.1， 比评分只有 3.5 的《极光之恋》还要烂。当然评分能过 3.0， 关晓彤的粉丝发挥了巨大的能量，一下冷静的讨论区也炒开了锅。饭数以上的人都在哀声怨道，2018刚刚开始就已经确定了《凤求凰》年度烂剧的榜首位置。有一些看过小说又跑来看电视剧的网友是这样评价的，可以说关晓彤的奇葩造型只是一个导火索，更多的是网友对剧组的失望，对关晓彤尴尬的演技失望。因此才播出几天的《凤求凰》口碑已经抽了关晓彤之前在好先生打的演技铺垫，现在全废了线。在所有人都知道关晓彤是一个靠粉丝尬夸的明星，其实黑点一大堆。